看嘛，看看嘛，帐篷吹成那个屌样子啊！今天是这么的大风，好冷啊！吊的沉不？啊？他们在吊了。张三丰昨晚估计也是在车上待了一晚。昨天没办法在帐篷里面睡觉，疙瘩出来了，好冷啊！穿衣服加衣服，别感冒了。昨天晚上实在是风太大了，吹成这个样子也没办法收了，因为人都站不稳了。然后后来还是为了保证我们自己的安全，就丢这里就不管，赶紧回车里面了。我这个帐篷啊，我的还能用不？这个样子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帐篷位置是在那个位置，看没？那你是放在帐篷底下，是吹到这边来的。哎呀，这些东西完了，搞拐了。看看，哎呀，这里啊！我去看一下，这个峰哥已经在掉了。我因为昨晚狂风暴雨，然后这个车子在上面一直都被吹得晃动，我是心里比较害怕的，所以说昨晚一直睡觉也没睡好。现在都已经8点钟了，好冷啊！今天好像周哥他们上鱼了，我问一下。哎呀，周哥上鱼啦！上几条啊？一人上1条。你几点钟过来的呀5点钟就起来了，然后下暴雨，在那个桥底下。我昨天那个车子一直在晃，我睡不着。今天实在没起得来。张师傅，它是滑动的，没事的。张师傅，你昨天早睡的？就这样。就躺着啊？你今天帐篷没垮啊？早上把它支起来了。啊！昨天我那个布单啊，上次就跑那个我那个。我也是啊，你看我那个帐篷从那边吹到这边来了，我搞不了了，我直接不搞了。安全第一。哇，这么大的风，你看，今天还是有这么多钓友过来钓好。我以为像这种大风的话，估计今天可能休息。你看那边好多人，为啥？因为昨天那边也暴富了，昨天那边钓得非常好。我们这边还没那边钓得好。哎呀，继续钓吧，战斗吧！看我吧，我是穿着就没换衣服就下来了，下来先看看他们，然后我下来感受一下这个今天钓鱼，我觉得甩竿都有点难哈。啊，我是还没起床，我真还没起床。昨天晚上。真的那个有点害怕，因为在河堤上那个车那个风呜的吹，但是那个车就哐哐哐的摇动的那种感觉，我最害怕这种天气了。唉，你看下面好多人，怎么都不来我们这里？我们不是暴富吗？那里边昨天钓了200多斤啊。那里啊，我就说呢，那下面这么多人。是啊，7、8、9、8、1的，只要钓鱼的都拉上来了。那昨天那还好一点啊，我们这上面没人，我们这几个自己包袱哈。啊？要往下搬？我也觉得可能要往下搬。这里，你看我们这上面昨天也好多人，今天完全没有人呢。那就打我吧，我是常再去待一下。啊，好冷啊！啊，这个牛咩咩又来了。赶紧把它撵走，等一下又要吃我东西，你们相不相信？它会在我那东西那里停留？你看嘛，哎，哎呀，这个牛还听话嘞，拐着走可以。颗粒在车上走，我给你拿颗粒。